到很多人一直说什么吴一武怎么一直咳嗽，吴一武为什么一直咳嗽，吴一武为什么一直咳嗽，为什么一直咳嗽？先跟大家讲一下哈，对，因为我确诊了，没有办法控制我自己。还有人跟我说什么吴一武不要再咳嗽了，咳嗽会不舒服。我也知道咳嗽会不舒服，我也不想咳啊，我能怎么办啊？我就确诊了啊，我就会咳嗽，这就很像你跑去跟那个耳麻痹的人说，你手就伸直啊，你手就伸直啊，你手伸直就好了嘛，你就伸直啊，人家就小儿麻痹就伸不直，你一直叫人家伸直，莫名其妙啊！我就确诊了啊，我确诊就是会咳嗽嘛，我能怎么办啊？